今天是我们澳洲移民留学群的一位群友，他前段时间下签了嘛，下签了以后也一直没有机会拍，然后今天正好到我们家里来。我们另外一位云南的一位小姐姐哈，哇，今天带了好多菜到我们家里面来吃火锅，大家看一下，太饿了，等吃饱了之后我们再拍，给大家看一下。哎呀，不好意思啊，刚刚因为肚子太饿了，我们都把饭给吃完了之后，天都有点黑了。现在是开的那个院子里面的店，然后今天我们的这位主角哈，就是我们来自于是贵州的小姐姐。我记得我们去年是8月份的时候，去年8月我回重庆的时候，我还和你老公我们一起视频，对。是的，当时因为你们考虑到想来澳洲留学嘛，也是因的，为大家也没见过，对吧？就是哪怕万一是到了这边嘎腰子，很多人说，对对对对，当时会有很多顾虑，因为过来的时候考虑的很多嘛，因对，为想到其他网络上的那些传言的很厉害，就是很多的顾虑。然后经过认识霞姐和东哥这里了以后，这个顾虑完全就感觉不存在了。对，咱今天戴口罩是因为确实可能怕家里面啊有些。不是，还是主要是有点感冒，好不好？有点感咳冒嗽。，COVID 没有哈，没有什么刻意的，就是有点哎，嗓子，我的声音都还有点沙哑。好，然后，哎，其实你，我记得来了，从去年什么时候到的？去年大概是7、8月份的时候。8月份，啊，你现在你看都快半年了哈，快半年了。其实你下签已经有好几个月了，对对对，但一直的话，因为我没在珀斯，我又出去了，然后。回来之后，你又回国了一个月啊？是的，我们，因为其实他们的情况，哎，你的情况其实还比较特殊，就是现在可能很多人都了解了，因为说白了就是现在澳洲其实它不是很欢迎大龄来留学的，是的，是的。还有今年7月份以后有可能超过35岁都没有毕业工签呢，所以说这条路还是挺难走的，而且你的压力也很大，因为三个孩子。是的，我是三个孩子的妈妈。然后来到这边以后呢，其实我感觉到反而没什么压力。来到这边和我之前想象的完全是两回事。因为到这边来了以后呢，首先我得到的东哥他们帮助哈，这是必须要感谢的。我都不知道用什么感谢，只能是口没头有，上我的们也表没怎达。么帮助，我们只是说，那你就是说正常的办不留管学是吗？在各方面还是对我有很大的精神上的帮助啊，都有了，还来看望我啊这些，然后感觉到像一家人似的来到这里。然后在学习的过程中呢，就是说你说没有压力是假的，因为我这个年龄来学这个英文的话，肯定是带着很大的负担过来。但是一想到有三个孩子的这种压力和动力哈。压力转为动力，我觉得我还是有信心的，因为只要努力了，我就不怕嘛。怕的就是这条路你没有努力，那才叫真的后悔。我想问一下，就是以前的话，你在家乡的时候，你是做什么工作？哦，我是在家主要经营个小民宿，然后又做一些团购，然后同时还带三个孩子，然后我老公就是上班族那样早出晚归，就是这样很规律的一个生活。那是什么原因就导致了你们这种，就说有三个孩子在国内，自己也有自己的一个小生意吧？会考虑到说，在这个年龄哈，再到海外来闯荡啊。哦，是这样的，发起人是我的老公，因为最开始，让我老公感知到的是我姑子，我姑子的话就是我大姑子嘛，就是我老公的姐姐，她是在美国生活了一段时间，然后呢，现在基本上也是在那边定居了，然后也会感知到我们家庭，然后感染到我们家庭呢，我老公就发起这个事情。我开始是不赞成的，因为我觉得我在国内哈，我的生活已经满足了，我已经感觉到安逸了。但是呢，想到孩子，然后他读书的时候下了一个通，会将要下一个通知，教育局那边说，哎呀，就是那达不到600分，你就不要去读高中，只能是继续学校。然后很多人去上访也没有后果。哎呀，想想种种的这样，我觉得我老公的想法我也是可以支持的。然后让我之前说是让我老公来，没有想到是让我来，所以我就没有就是太敏感这个事情。反正是我老公去做这个事情嘛，他既然敢想，他就敢做嘛，他就去做就得了。但是到后面
就是我知道的信息，就是我留下来的这种几率会比他大一点。当时我就有点顾虑，为什么叫我来呀？不是说，你老公的对年龄问题哈，年龄的问题，就是说我会比他占优势一点，小他3岁嘛，所以我老公当时懵，我懵了，我跟着他，他说是来旅游的，然后后面决定是让我来以后，我更懵，我说不会吧，你真的要把我留在这里哈？我在这里人生地不熟，语言又不通，哎呀，怎么办呢？哎呀，我当时在想，你是不是在开玩笑哈？后面他真的把我留在这里以后呢，就说，为了我们家怎么怎么样的哈。当时我是承认我是被他洗脑了，但是当他走了以后，我觉得我要面对的很多东西就是租房，然后要不要就是说还要面对就是说我去学校的时候要坐几路公交车啊，怎么办呢？很多很多疑问在这脑袋里面就在这里搅，不知道要做些什么。我就为自己担心很多很多种东西，但是冷静下来，我想我也是个成年人哈，我38岁的妈妈，我带3个孩子都能扛得过来，我相信这不是很大的事情，只要我肯努力，我相信这条路应该是不是那么想象的那么难。但经历了这几个月回来，我觉得我已经在慢慢熟悉这个城市了，然后这个城市我对它也是很有亲切感了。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这里的人并没有让我想象的，就是那么的，在国内了解的那么可怕，就是那么担忧，什么随时都有枪啊，什么呵呵面临这些危险哈，我想象那种可怕，在这几个月我感觉到，就是我面临的东西，是那种亲切感，就人与人之间那种亲切感，让我感到很温暖。然后你走到哪里问个路啊，人家也是非常友好的。就你以是前说，出过国没有？没有，第没一有，次没有，出这是国。第一次，第一次。以前就是在国内，我老公带着我，就是最远的地方就是北上广走了一下，然后这是我第一次，然后感觉被抛弃了，丢在这里。但是在几个月的适应过程当中，我觉得我是幸福的，我觉得我老公是给我创造了一笔财富，还有机会来学习，然后孩子他又带的比我还好，所以我才知道有些东西不是说离了我地球就不会转的那种，但是我来这里呢，我努力也是为了3个孩子来奔波，然后我觉得是值得的，只要努力了，我相信一切就是有准备吧，他就会有机会吧，他机会都是留给准备好的人，我相信这句话，我老公说的是对的。你来之前英文水平怎么样？以前？哎呀，我来的时候我只会说 Hello，Nice to meet you 最，我觉得最难的就是 "nice to meet you" 这一句话，还有就是 "hello", "sorry" 这些，其他的真的是很难很难。因为我离开叔本已经很多年了，将近20来年了，所以我让我重启学英文，我觉得是一个很大的挑战。但是有时候想起，这辈子也没做过，让挑战自己的一些事情。然后如果我觉得能把这件事情能做好的话，也相当于对我人生也是一种挑战嘛。所以我是愿意去尝试的。然后学这个英文的时候，我也觉得，还是收获很多，跟别人沟通啊、交流的时候很有成就感。那其实你还要面对很大困难，就是肯定很想老公和那孩子啊，一个人在这里几个月。对对对，那是肯定的。每天晚上我也会，因为之前觉得不理解我老公为什么把我丢在这里，怎么怎么样，会胡思乱想，也会有一个家庭的磨合期。但在后面的话和。老公，然后就是说有一个更近的一个沟通了以后，然后对孩子啊，每天晚上会给他们讲故事啊，然后他也会感觉到我随时在他们身边，所以就不会有那么大的障碍。就所晚以，上视频聊天这种对，晚上啊，每天我们视频聊天的时候，我都会跟他们讲故事，让他们觉得我一直在他们身边，他们就会觉得妈妈还并没有离开我们，一直在我们身边的，是这样子。我记得你刚来的时候，我去你住的地方，我看过你一次，虽然只有几分钟哈，你有讲过你还是基督徒啊，你和你老公都是吗？是的，基督徒，对，我们的信仰，我老公也是他带领我们的，也是我的姑子感染到我们这个家庭，然后我们走进了基督这个大家庭，是这样哦，的。姑子在美国。对，哎，我想问一下，就是说，其实疫情前几年哈，就是网络平台其实有很多机会，能知道去什么美国走线呐、啊、什么的，你们当时有考虑过吗？我当时我对这个的。
这个问题其实是很麻木的，但是我老公对这方面是非常关注的，因为他一直在关注这方面的新闻，然后也有跟我聊，我也有听说过很多走线的啊，就是没有一些手续啊和针对渠道的去，就叫走线吧，后面我才知道这个语言。然后我爬们翻山哎，越岭，穿越丛林，对，很难很难。冒风险。是，所以我这次这个机会我不想放弃，我想把握好这次机会，真的很难得。很多地方就是对我们这一块的好像不是很开放，所以我也很把握这次机会。对，那你刚来的时候，除了坐车，英文也不好，那对么对对对，那段时间来的时候，以前找房子也不好找啊。是的，刚开始来的时候找房子，就是来的时候也是教会的嘛，教会的一些姊妹在帮忙，然后人嘛都是往好的东西去选择，但是总有那些有一些好像对不上的，就是说他帮你呢，然后你觉得哎呀，我觉得还是不够好，这样我觉得这个房子的话，我觉得贵了，那个房子我又觉得太大了，不适合我了。但是感觉到温暖的还是我们就是姊妹之间的一些沟通啊。感觉到，比如说，在这个家庭里面，我们就是没有离开这个基督的这个家庭。那你除了就是说一直在坚持学英文以外，现在觉得在这边，有经济压力大吗？经济压力的话，你说没有是假的，哈哈，那肯定是骗人的。每个家庭走到这一步的话，他肯定是有一定的经济能力来支撑的。但是，我也会心痛我老公，就是说，都是用人民币来做这个事情啊，因为在这边人民币，可以说都不值钱呢。然后在这边的话，我学习的同时，也会考虑到一周去上1到2天班，然后可以完全就能可以抚平我的生活费和房租。然后如果是2天的话，能完全抚得平我的学费了。学费、生活费对，学费、生活费还有房租都能抚平了，就2天，我就做了2天。但其实你老公好像也没有说让你非要去工作啊。对，他就一直吼我说：“你为什么要为了那点钱去浪费你的黄金时间？”所以我也觉得他说的很对，只要把英语学出来的话，机会应该是很多的。对，而且现在因为澳洲在去年底吧，就是各种各样移民政策、留学政策的变化。你们来的时候其实还没有这个政，也没有说还没有说宣布有什么不好的、特别不好的消息。但是后来你来了之后几个月已经有了，就说有可能今年7月有大概率的，毕业工签不能超过35岁，超过三十五岁没有工作签证就没有法留在澳洲了，应该马上回国。所以说这一块其实对你的就是当时也是影响挺大的。这个我是听说了，但这个政策没下来，每年政策它不是都不一样嘛，所以我也没想太多，反正就往前冲嘛，自己只要有准备好了，就英文准备好了，我才有底气去做选择。现在就英文没学好，我就没有这个底气啊。至少，但是啊，现在还有一个机会嘛，就是澳洲现在唯一的一个职业，就可以老年护理，读10周以后，对然对后对对。没有工作经验的情况之下，如果说你努力能够有这种符合资质的老年护理院愿意担保你，但是可以马上获得对工对签，对还有对，移民的机会。是的，这个我也做了了解。因为老年护理的这个工作，它虽然辛苦哈，但是肯定是也有收获的。它这个路我也听说了，它是有的，它这个政策是有有蚊子了哈。的。其实老年护理可能大家不了解，就是在澳洲的老年护理其实就跟国内的护工做的工作基本上一样了，是的，就照顾老年我人是了嘛。解，对对对对哎，那对。有可能要涉及到端屎端尿，还对要经对常面对死亡。对，对对，一对对，般人是不愿意干的，澳洲本地人基本上不干这个工作。是的，在这里我知道的哈，就是好多都是那种印度人、中国东人、南亚东呀，南亚这些中国人以前都不怎么干，但现在是因哦，为澳洲唯一的这个，因为太紧缺了，哎，才是开的，了一个特殊的通道，唯一的一个职业是可的。以走这条路。但是这条路也是现在我知道，我也知道全澳洲现在好多留学生条件不是很好的呀，都想移民的好多都在选择读老年护理，其实竞争也挺激烈的。但是我觉得这个能不能就是能不能走这条路走得通，我觉得更重要的还是看个人啊。对对对，这个怎么说呢？因为其实
其实我们来的时候也做过预备的，但是首先还是要努力吧，因为英文学会了，机会还是大把的有。比如说像东哥刚刚谈到的那个老年护理的那个，我也是主要主攻这个课程，因为如果这个课程能走通的话，我相信，也会能达到自己的理想的目标。对，这个你能走通的话，你拿到工签以后，三个孩子可以在这边免费读书了，老公也可以过来全职工作对了。呀，那不是两全其美吗？那对，我肯定是愿意拼的呀。对，工作2年之后有收入，年薪还是有6、7万还是有的，最低收入。然后，但是2年以后你要转 PR 的时候，雇主要给你提名转 PR，你还要把英文再冲到雅思4个6或者是 PTE。所以我觉得2年的时间应该也够了。够因了。为你也在英文环境中工是作的，嘛，是的。其他的我还想问一下，来了这半年，你觉得珀斯这个地方啊，你也没去过其他城市嘛，没有也有什么不喜欢的地方？我开始来澳大利亚是先去了一下墨尔本，哦，你去过啊？还哎，对，我去过墨尔本，墨尔本的那个城市给我感觉相当远比珀斯还要繁华一点，给我的感觉人比较多，因为本来澳大利亚它都是一个多元素的一个国家，然后呢，来到珀斯这边，虽然它人没有那个。墨尔本那个人多，但是我还更倾向于珀斯这边，更喜欢珀斯这边，因为珀斯这边，给我的感觉它节奏感不是那么的快，然后让我感觉到没什么压力，主要是不像在国内，我会吃了上顿，我会感觉到没有下顿那种感觉，我不会去努力，有时候下一顿都没有什么保障那种感觉，但在这里的话，我觉得我做一分我就得一分。比如我现在是学习的状态，我学习了，我记住了这个单词，我还是有收获，我这里调得出来。然后我觉得，虽然这个年龄学英文哈，压力啊，外界一些压力或一些心理一些负担，肯定是会有的。但是呢，在经过这几个月来说，我在这边，我觉得我还是慢慢的适应过来了。因为如果说不喜欢的话，我觉得如果不喜欢的话，我就觉得这边太过于让我想到太孤独了。然后这边为什么说这边孤独呢？因为可能他是因为没有我看到墨尔本那么多人，所以我觉得他只要离开 city 的话，我觉得就是我一个人住的地方一样这样子，其他也没什么不喜欢的。因为我觉得和不同国家的人相处的话，我觉得还是挺有新鲜感的。而且你现在你一个人嘛，住的地方就是那种 share house 啊，就对，是几个人合租的那种。我现在目前住的这个房子，其实我已经搬过3次了。之前还没搬，来到珀斯的时候呢，我住的地方是一个华人的房子，那个阿姨对我特别好。然后因为种种原因没住那里，是因为我在 city 上学有点远了，然后我就调到一个几个人学生都是住在一起。然后住在一起，因为那个房东他有特殊原因，又给他让房子了，挪房子了。然后我又搬到现在目前住的这里，目前住的这里呢，他就是说一个也是一个华人他租的房子，然后他又拿来分租出来的，人也蛮好的，那个房东也挺好，那对你们我住各在一方起面都的都很是留好。学生，基本上。没有留学生，就只租给我一个人。因为他也不敢租太多出来，他是租过来的，哦，他自己租过来，自己住，然分后租了一间一出来间给给我，你。然后房租还挺便宜的，因为在这边找房子不好找嘛，对，你所那以个多少钱一周？我这个才150，我那很便宜了，现一在。百五真的是非常便宜了，因为我觉得我能省就省嘛，在这边毕竟还没有完全放开去工作，所以我还是在意我老公用人民币来去做这个。来当澳币用的话，所以有点承担有压力，所以我就会去找一个相当于适合自己的房子。我觉得偏远一点点，能够坐车啊，能够在1个小时之内的，我觉得都没有问题。150块钱，因为之前住的那个房子才130呢，所以就是有心去找这种房子的话，它还是有的，156还是有的，150是包 bill 的，全包，我这个全哦，那包。对，现在我真的来到很珀容易斯找到找的了。房子都没有上过200的，都是150那你种。会开车吗？我不会开车，所以这是我在这里，
并没有影响到我学习的一个问题。嗯，其实在这里，我坐巴士啊，也出了很多洋相啊，但是慢慢的，经过一次教训啊，就会长智嘛，人都是这样。对对对，坐巴士是不是你这里你必须要按才会停？对对对，我才知道这里坐巴士其实和香港一样的，嗯，就是你上下车你就要按那个键，然后他才会给你提前按键以后他才会给你停，还要刷卡，嗯，你把你学生卡一办吧。在这里都是打好像4折还是5折，4折一样子。对，刚开始挺难的，因为你不知道在哪下车。对对对，然后也不知道要办学生卡，嗯，这些都是经过同学啊才有这些认知的，然后同学们也给我讲了很多东西啊。嗯，我们那几个同学都挺好的，可能吧，在这边，因为说孤独吧，因为还有视频跟家人聊天，嗯，能够徘徊这一点事情。但是如果说最不好的，我还没想到什么很差的东西。嗯，因为来到这里的状态，我的适应能力应该说是比较还可以的那种哈，不是最强但也不差，但是来这里的话我觉得我还是扛得起的。扛得起，勉强扛得起。那就是你如果有这个信念留下来，不仅仅是因为你的老公或者是孩子吧，你自己肯定也是很喜欢澳洲吧？对，开始的时候我从一个陌生的环境到现在，有半年了，我是觉得我是已经喜欢上珀斯了。为什么呢？因为我当我返回国去的时候，我反而不适应了。你回国这次是什么时候回去的？我就过年的这一段时间回去过一个月，然后回国的时候，哦，我突然间觉得国内很多人呢，啊，我就突然间觉得不适应了，就是到处都是人串去串来的，然后，哎呀，就是很不适应那种感觉，我也说不上来，反正就是没有这里待起来那种，所谓的自由感吧。我这个自由感倒是看每个人理解的那个方向了。嗯，我是觉得在这里我能够，想做什么就做什么，因为我觉得就是没有约束感了，可能这是我自己的想法。希望你加油啊！谢谢谢谢。你要等到你下次如果说能够顺利，先把英文学出来。是的，这个很关键。最重要的是，如果你能就是学老年护理，能雇主担保下签的话，我一定要再给你拍一次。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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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以你要努力啊！那就太感谢有这个机会再拍第二次。你家庭压力挺，你其实压力挺大的。是有压力。还是你如果自己喜欢这里，我觉得你就有多份感觉。是的，是的，把这个压力转为动力的话，应该会很快的。好的，非常感谢。如果大家喜欢这个视频，麻烦点点赞。然后，如果大家有什么问题，可以留言。如果有澳洲移民留学的问题，可以私信。拜拜拜拜拜拜，谢谢谢，拜拜。Thank you, Jesus. You speak to me and call me clean. Thank you.